诗篇第九十六篇一节，恁着按耶和华唱新的歌，全地拢着按耶和华唱歌，着按耶和华唱歌，呼了伊的名，日日欢迎伊的救恩。伫列邦的中间讲起伊的荣耀，伫万百姓中讲起伊的奇事。因为耶和华做大，应该受极大的呼了，伊伫万神的顶面。应该受敬畏。古早外邦的神拢属虚假，但独耶和华创造这个天，有尊严佮威严伫伊的面前，有光荣佮荣光伫伊的圣所。万百姓中的万族啊，恁着将荣耀光荣归乎耶和华，拢归乎耶和华，着将耶和华的名。所应该得到的荣耀归乎伊，带礼物来入伊的殿宇。九节，要用圣洁的装叉敬拜耶和华，全地要伫伊的面前摇摇颤。人伫列邦中就讲耶和华作王，世界就坚固，未摇动。伊要照公正审判众百姓，愿天欢喜。愿地快乐，愿海甲其中所充满的拢出大声，愿田园甲其中所有的拢快乐。彼时树那内的树木，拢要伫耶和华面前出欢喜的声，因为伊来啦，伊来要审判全地，伊要照公义审判世界，照伊的信实审判万百姓。Thank you.